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周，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。刚刚起床的时候有点流鼻涕，有点发烧，还有点咳嗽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我们去医院检查一下吧。现在这个疫情都还没有结束，去医院检查一下，放心一点。走吧，出发。片笑声让我想起我的那些话。这么早就这么多人来挂号看病了，大家看一下。医生看了一下，给我开了一个单，叫我去抽一下血。现在来到采血处了，现在抽好血了，还要等下午才拿结果。好久没抽血了，刚刚还有点害怕，希望不要有什么问题，就等下午拿结果了。下午了，那个结果应该可以打印出来了。现在我们拿着这个条码去打印一下结果。现在结果拿到了，一共有检查了几项，有几张单，我们也看不懂。但是我对那个参考值的话，好像看起来基本上都是正常的。这个也是差不多正常的。我们还是拿给医生看一下吧，看医生怎么说。走吧。刚刚叫医生给我看了一下，他说我这个没什么大问题，就是普通的感冒，然后给我开了一点普通的感冒药，是咳嗽的，是发烧的。哎，这个心终于落下来了，还好不是什么大问题，不是那个新型冠状肺炎。朋友们，如果你们出现我这种情况的话，最好还是去医院检查一下，让自己放心一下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